者梦法式，倾听者爬墙虎撕裂了水泥，衣架也属于他了。他毫不羞愧，爬过窗户，爬上屋檐，但他走不进另一片天。尽管他生长的深刻，屋里有很多书，我的衣服画满文字，咖啡是蓝色的，容易让人忘记姓名。我读得正起劲，窗外有人停下来，不是因为走累了，也不是因为遇见谁，知了。白天我没听到知了的叫声，冬天几棵树一定在等着它们。今夜可能有几只会冲破泥土，有的爬进清风里，有的受了轻伤，有的飞行着忘记自己。夏天变成烦躁的季节，有人说因为你，但你早就知道了，就像你的名字，知了，知了。此刻窗外没有知了了，我不知道你们在哪里，其他人也不知道，仅是敬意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